让你们再看我一眼。这点还吐不了，这点放心，就是有确实有点多。什么鬼呀，又出来了呢？唱歌是不能唱了，出人还是能出的。哎呦，哎呀，我确实有点多了。PK 是不能 PK， 你们不要打 PK 了，我这样指定是不能出去了，在家丢人就行了，就不能出去丢人了，等明天八点我们再出去 PK 啊。雪莲哥，无名哥问你看够了没有？谢梦雷水香哥，谢谢小飞哥。嗯，我要关视频了，我已经多了。对对，哪一个半杯忽悠忽悠我？你是真是不见棺材不落泪是不是？一杯两条啊。你老丁拿说半杯，你自己看好了啊，这是半杯不？你扣完字我才喝，这回来，这是几杯？你扣完字我再跟你说，我现在不喝了。嗯，这是不是一杯？我只能继续喝我的酒，也只能继续唱我的愁。你说是不是一杯？往后我不知该怎么走，眼泪在肆意的流。我只想一次见。这才叫一杯是不是？敬我雪莲哥啊，两个啊。我先等会儿，我先问一下是不是两个。就是满杯吗？你不说我喝的半杯吗？这是一杯啊，两条鱼啊。你都不发威呀、啊。感受到那份陌生的温柔，上的那最初的心，我不想放手，想带你去。等你说完我再喝，我不想上当了。我掐我右手，想要带着理由。这是不是一杯？一杯两条哈？你不说我喝的半杯吗？这是一杯两条啊！你快点啊！这是不是一杯？最后一杯，无名哥，嗯，因为一杯一条。那好了，我先喝了啊！你承认了一杯就好了。我只想一次牵你的手，也只想一步爱到白头。假如我还能提出爱的要求，一定爱到天长地久的以后。行了，你欠我一条鱼啊。嗯，我就先搁本本记上了，我就休息了啊。嗯，你等会儿，又咋了？我都喝完了，还等会儿？你说完了，我该说了。你把瓶子里的喝了，我今年一定，那我不玩了。